蝗虫能钓鱼吗？要怎么钓？今天我们就来测试一下。兄弟们，刚才我们下来的时候抓了一点我们除的4害啊，这是5害啊，蝗虫，对吧？我们拿这个搞一下，随机发现的哈。哎呦我去！我们看了一下那个地方晒不到啊，绝佳的标点，对吧？赶紧走。那踩在水里面要凉快一点。我们先钓底吧，先要给它嘎它大腿，懂了吧？你不嘎它大腿，这个大腿它蹬着，然后怎么入口啊？这个可以不播，是吧？你不把大腿嘎了，它那个档口啊。从它这个关节里面，看到吧？从它这个关节里面，从这里直接给它勾穿，隐蔽起来，绝对吃皮。勾肩从侧面看到没有？直接就出来了。啊！来吧，兄弟们，走你！那兄弟们，咱们钓这个喷钓啊，就是眼不离漂，手不离竿儿哈。出现异常漂向，直接扬竿吃鱼啊！喂，我日！这还没打到！我操！我头被咬去了！我靠！来看一下，他直接给我斩首了，看到没有？直接给我斩首了！我操，这个鱼，咱就拿个尾巴钓的。别不走！第3竿哈，兄弟们，终于吃了3口哈，终于把它搞起来了。看来咱们除4害还是有用的啊，兄弟们，看到没有啊？岛上第一个也是，一拉就杀到2人上。我去，来了，兄弟们！感觉还是那种，就是那种公子鱼，拉力好得很，我去，直接一奔就去了。来了，公子鱼，黑黢黢的。鱼货带过来没有？带了，没事，丢在这里面就可以了。好了就算了，反正你又不要鱼。来吧，兄弟们！哎，来了！你装个锤子！勾的牢得很，你别看勾了一点儿，全是瘦得很，拉的好得很，直接把它丢在这里面，它钻得进去。来吧，这一次我们严谨一点啊，上手术工具。对，因为直接扯的话很容易把它扯伤，所以它要搞。你直接上这个，像这些直接给它剪断。这样让它不容易嘎，你没有伤到它的神经，看到吧？这样然后钩也可以钻出来，让它啃咱们的钢丝哈，没有问题。别拿线给它啃啊。我下去就搞了2个重口。我去。不走。
它是有这么大呀？这个比刚才那个要大一点。公子鱼是个不大，是个公子鱼。这票直接一按就去了，我操！来切，看这标浆啊，好瘦啊！这个鱼，我去。鱼，我去！我操！往哪里跑啊！我靠，这个鱼有点扯呀，直接怼在那个滩上去了，杀到对岸去了，我靠！这个鱼有点精彩呀！这个鱼是个什么鬼？直接杀到那个滩上去了！我操，它等在激流里面不走啊，鱼又不大。这个鱼拉着过瘾。哦，就穿在这个激流里面去，哇靠，这个公子鱼拉捏太好，不要挣扎了。啥子哦？到处都有人在拍哟，我去。哪里跑啊？好瘦啊，这个鱼！这鱼如果说脂肪够的话，应该是2斤多一点。我操！你又来！不要挣扎！这不是公子鱼啊，这个是雌鱼啊！我嘴巴上面还有青苔，我操！去吧！1个、2个、3个、4个了。还好是这个轮子啊，不烧手啊。哦，这个还可以。挣扎嘛。OK。直接杀到下面去了，我操！这个鱼应该可以啊，黑黢黢的，刚才就是不是你在那里翻？又干一批，干说说吧。好了，兄弟们，这个天气不得了啊，上不起。今儿早上。要到中午哈，这个太阳不得了，失败了哈，抗日，还有这么几个人，还是 OK 的，本来打算全部放生，结果有当地粉丝钓友说想吃，就全部送给他了。